哎，哥们儿，你说我实在不行，就跟你一样弄个摊子在这卖烤串，行不行？我靠手艺挣钱。腰子，你还不给我上呢？你干嘛对，分手。我要整个调。30岁的人了，你怎么不分呢？你今年30，我28。我妈一直反对咱俩试试，我可好奇了。啥意思才跟他好？那是你没本事。你今天就是说出大天去，我也不答应。我不管，我就是要纳妾。不行，除非我死了。你陈家区区药材商贾，身份低贱，能攀得上我王家那是三生有幸，还由得你来替我做主？你也不摸摸自己的良心。我陈家虽然卑微，可好歹也是你名门正娶的媳妇儿。当初老爷夫人尸骨为害，你拜完天地，转身就去风流快活。这3年来，你对我冷若冰霜，家里的大事小事从来都不闻不问，都是我一手操持的。现在你遇那5鸡苟且也就罢了，今日竟想纳她为妾，门儿都没有！你替我王家操劳那是天经地义。你身为夫君，携妻教子更是天经地义。好，那我就休妻。休妻，恐怕是老太爷的遗嘱不答应。那我就死。你舍得死吗？你敢死吗？就算你舍得死，怕是也舍不得外面那狐狸精吧？你舍得死吗？那你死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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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夫君，就是真逼你，你也得有这胆儿啊！鸡翅没有了，鸡翅太成算个屁呀！来人呐！有人吗？你是谁呀？我手机呢？把我手机给我！我靠！看来昨天晚上真是喝大了，怎么跑剧组来了？子豪，你可感觉好些？哎呀，行了，别演了，把你们导演叫来，我要跟他聊聊。导演，子豪，昨晚……哎，等等，你怎么知道我叫子豪？我当然知道了。你们拿了我的身份证。等等，你们是怎么把我弄来的？你们有什么企图？你们是哪个单位的？有什么权利这么做？夫君，妾身是你的家人啊，你都不记得了吗？我衣服呢？把衣服还我，还有我的手机。钱包我不要了，钱我也不要了。你总得把身份证给我吧？这说的都是什么呀？这衣服你不是穿在身上的吗？我想起了，我被卡车撞了。我是不是死了呀？我还有一把老腰子呢。夫君，你是病了吗？你是不是不舒服啊？等等，谁是你夫君啊？我刚分手，哪来的媳妇儿？你说实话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到底有什么企图？夫君，你不记得妾身了吗？妾身是你的发妻雪影啊！发妻雪影？你别哭了，别哭了。看来我是真记不起来了。哎呀，我脑子有点乱。这什么玩意儿？
你能帮我好好回想回想吗？这是哪儿啊？这是侯爷府，是咱们家呀。家，就算是家，那咱们家住哪儿啊？夫君，你不会连这都想不起来了吧？咱们家在长安啊。长安？你为什么叫长安而不叫西安？难道你是大汉民族主义？好吧，最后一个问题，咱们这儿解放了，咱们家是不是地主啊？老朽倒是听说过一种怪病，多是因头部受创所致，轻者头痛且晕，健忘，目光呆滞；重者失语，偶不欲食，为肺不用。老朽妄自猜想，这小侯爷怕不是得了这种病吧？那可怎么办？我只是一时气急，没想到却气坏了夫君，我真该死。夫妻同苦共甘，棒打鸳鸯不散。夫人您行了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一套一套的。周大夫，这小侯爷的病到底有的治没得治啊？扎上一扎，兴许有效。嗨，这何谓扎上一扎呀？就是扎穴道，有4阴针、4阳针、4大总针、8法神针、9转还阳针、马丹阳12针、鬼门13针。这听着邪乎，这咋还兴许奏效呢？俗话说得好，扎一针胜过吃10副药，扎针拔罐，病好一半。那太好了，那快扎吧。且慢，俗话又说呀，宁开10副药，不动1分针。这到底扎还是不扎呀？不扎。我还是给小侯爷开10副药吧。夫人，药方在此。你怎么又哭了？别哭了啊！再哭眼睛都肿了。我嫁到府上3年，哭了3年，夫君怎么从来没说过这样的体己话？不会是为了外面那个不三不四的狐狸精，昨天跟你气得背过气，今日醒来又装失忆下妾身，现在又这样低三下四来求妾身吗？怎么被说中了？无话可说了吧？痒，我可以见你痒吗？这次真的是你误了我。不管以前我是个什么样的人，我真的已经失去记忆了。不管我以前做过什么对不起你的事儿，我真的都不记得了。更别说我在外面有女人，我连认都认不得，我还带得回家吗？既然我们俩是夫妻，那我们就得感情和睦，家庭圆满。我既然娶了你，就要对你、对这个家负责任到底。原来的事既然已经忘了，就不要再提了。不管以前那个我伤害了你多少，就让现在的我给你一点一点的补偿。娘，我真的很饿呀，咱们俩能不能先弄点吃的再说呀？日子还长着呢。周大夫说，夫君体虚，要少吃多喝。妾身这就去准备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的衣服呢？怎么穿来着？我有点忘了。里边没扣上，
怎么扣的呀？这个。哎，这大户人家的饭菜跟电视上不太一样啊。那些整只猪、整只羊、烧鸡啊、生猛海鲜什么的都在哪儿呢？又不祭祖，哪来的猪羊？还电视呢？夫君能考上个县士、府士，妾身就替夫人和老爷烧高香了。算了，跟你们说话说不明白，先吃饭吧。吃完饭你带我在家里边转转，我好熟悉一下地形啊。大呀，真他妈大，不是一般的大呀！哎呀，这都走了4个院子了，前前后后什么门洞啊、拱门都过了5、6个了，还没走完。夫君，这就是咱们的正房，里面还有书房和卧房。按照现在的房价，即使是京郊也要3万一平。我王家的宅子少说有1万平，3万乘以1万，那就是3亿呀！我操！你现在正走在3亿的豪宅里，重点是这间豪宅就他妈属于你。去他妈的乡下，老子才不稀罕你！前面就是花园，这大晚上的黑漆漆的，就别去了吧，妾身怪害怕的。怎么？这花园闹鬼了？讨厌！吓得妾身脚软云云的。脚软云云？这都什么词儿啊？夫君身体尚未恢复，要不妾身今晚就留下来服侍夫君吧。你平时都不跟我一起睡吗？自从进了这个院子，妾身就一直睡在东厢房。夫君平日很少回家，偶尔回来也是一个人安寝。妾身……哎呀，这王子豪还真是禽兽不如个禽兽。哎，那咱们晚上都干点什么呀？谁知道夫君晚上都做些什么？反正妾身是看一会儿书就睡了。这么单纯啊？哎，天刚黑，时间还早，不如咱们娱乐一下。那咱们下围棋吧。我知道夫君常常在外面赌棋呢。围棋不下，会下五子棋。哎，算了，五子棋太难了。不如咱们还是先洗一洗，然后到床上去玩。夫君使什么坏呢？哎，你看你想哪儿去了？哎，我是说啊，我说咱们到床上去玩猜谜，这个输的呢给赢的讲故事，是吧？这个游戏最不费脑子，特别适合睡前玩。想什么呢？哎，疼！看来夫君真是失忆了，以前就从来不会这样对妾身。那我以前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？该不会是个坏人吧？什么是好人坏人？在妾身这里，夫君是大大的坏蛋。哎呀，我是说，我有没有做过那种欺男霸女、鱼肉乡里、放高利贷，然后逼还不起债的人卖儿卖女之类的事儿？这怎么可能？这种事情在长安城里都不多，何况夫君的家教，更不可能做出这样的事。不过细细想来，夫君虽然不学无术，但也不是什么坏人，对街坊邻居礼数周全，对下人们也和和睦睦。可是，怎么对妾身就这样冷言冷语呢？夫君干嘛？别胡闹！王修啊，王修，这件事算是你积了大德了。娶进门3年的媳妇儿，你嫌弃人家出身低，愣是一手指头没碰。哥们儿，我真心谢谢你。哎呀，夫君，你把蜡烛灭了。可是，
兄弟海量啊，不愧是豪杰之士。今天既然如此雅兴，小弟就献丑了，为大家吟诗祝酒，怎么样？吟诗祝酒，男人不喝酒，交不到女朋友；喝酒不唱歌，那酒等于白喝。说得好，子豪兄一语就道破了这喝酒当中的玄妙啊！既然如此，世人，那我就献丑了啊！前边。蒹葭苍苍，白露为霜。所谓伊人，在水中央。好，怎么样？小弟我斗胆献丑了，也为列位啊献诗一首。程兄要来一首，你回去。近万里兮，渡沙漠。为军将亲，奋匈奴，戮穷越兮，诗人催。世众亡兮，民已退。老母已死，虽欲报恩，将安归？我听我爷爷念过。你爷还会念诗呢？哎，好吃。刚刚对面吟诗的是谁？回公主是通国公崔老将军的孙子崔章崔氏人。就是这声音如此银绵无力。那接下来这个又是谁？回公主，这位是程老将军的孙子程初程多昭。果然有程家门风，就连这嗓门都颇有金歌之声，吓得本宫心惊肉跳。哎，各位兄台，今天大家聚会，我发现子豪兄一直都不动声色啊，没错，是不是？久闻子豪兄可是诗画双绝，不如借景旁色，作诗一首，也给我们添添情趣，让我们见识见识子豪兄的大才，怎么样？没错，子豪兄来。诗画双绝可不敢当啊！小弟前日那个脑袋犯那个病，现在还不太好，诗画这个记忆已经忘了。各位要是不嫌弃呢，那我就给大家来个舞刀助兴，如何？好，太好了！那小弟就献丑了。我这个降魔刀法，可是我在失意之间用心悟道的。总共864式，耍起刀来，刀在人在，精尽人亡。你们大伙儿都给我闪开！快刀！此刀法怎么如此有韵律？抖刀！完全没有见过的刀法，与众不同。甩刀！拧刀！此刀法果然新颖。再有就是暗器了。哇！那请我写。厉害！这个人是谁？他在做什么？回公主，此人便是因诗议政而传遍长安城的王修王子豪。他现在正在舞刀弄枪，其套路招式极为深奥，奴婢看不明白。他就是王子豪，那九花玉露就是他配制的。他还有一个才情双绝的夫人，是不是？是，正是此人。有点意思。去，传本宫的话，请对面的才俊来此做客。是。行，我自己来。哎，
谁让你们进来的？夫人，是小侯爷让我们来挂土电话的。这土电话是干嘛用的？小的也不知道，反正老爷就是说。你先等会儿，夫人。你继续说。别闹。小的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小侯爷让说挂这个土电话，然后夫人就不允许我们进内院，也就是说不让我们进内院，有了土电话就能一劳永逸。也就是说呢，就是这次进内院永远不让我们进内院。行了行了，说了半天都没说清楚。二娘子，你告诉我，这土电话是干嘛用的？老爷让做的。我问你是干嘛用的？能方便联络。怎么个方便法？夫人，那个还是让我说吧。是这样的，这个土电话呢，您和老爷在后院摇这个铃，前面那个铃呢就响了，我们这些仆人呢就知道你们和老爷出事儿了。如果我们仆人出事了呢，就在前面摇那个铃，然后后边的铃就响了，你就知道我们仆人出事了，就是这么便利。夫人这办法果然神妙。你们继续。等等我呀！各位才俊，兰陵公主有话，请到对面雅间一叙。走。见过公主，见过公主。都坐吧。今日在此偶遇我大唐才俊，遂冒昧相邀，感谢各位赏光。不敢，我等受公主相邀，荣幸之至。在下崔章，谢公主赏识。在下程叔，见过公主，公主是体态优雅，真天人也呀。贱的。子豪，你刚刚舞刀并未尽兴，就被本宫打断，是否继续啊？公主，子豪兄的刀法虽然精准，但是这刀剑无眼，更何况雅间又十分狭小，不如我们在这雅间里来饮酒猜眉，或者是作诗作赋，或者抚琴高歌，公主意下如何呢？衣冠禽兽。诗人兄言之有理呀，不过我病后失忆，诗词歌赋我看就免了吧。要不咱们换点别的？不行，这个可不行啊！都是禽兽，想看我的笑话，没那么容易。子豪，既然大家都不同意你取消，那就按世人说的办吧。一会儿你若真觉得为难，本宫替你向他们求个情，如何？公主好意，子豪心领了啊。一会儿还请公主手下留情，多多周全。吴先生，夫人让你算一下，今年的收成能兑换多少银子？比去年多了2成。哎呀，今年的日子好过多了，再加上小侯爷生病的时候接的那些礼金，侯爷府总算是缓过气来了。不，这接来的礼金呐，早晚都得还出去，这些个不能打在开销里。说的也是啊，接多少还多少，人情往来自古都是如此。不过也知足了。前些日子夫人还要变卖嫁妆和首饰呢，现在看用不着了。咱们王家的先人显灵了，让咱小侯爷害了这么一场大吉大利的病。钱管家。夫人，夫人，把礼品里那些药材都运到我娘家去，放到药房寄卖了吧。别忘了跟我大哥说，都是上好的药材，一定要现银入库。是夫人。子豪输了，公主赢了，公主赢得好。我输了。知道为什么输吗？输就输了，还用知道为什么？我给了你5枚棋子，你手里有3枚，还剩几枚啊2枚啊。那你为什么把那2枚棋子放桌子上？子豪输了，公主赢了，子豪赢了，公主赢了。子豪，用不用本宫替你向他们求个情啊？不用，既然输了，我就认罚，别坏了规矩。那我就吟诗一首。
好，受说好，听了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，来了啊！老子就嫖上一手，让你们都傻眼。快点，别墨迹了。对啊，快点。宝轮金地压人环，独坐苍冥起玉关。北岭烽烟开未却，南轩气象震商山。霸陵车马垂杨里，巾帼城池落照间。暂放尘心游物外，六街钟鼓又催还。哎，还让人活吗？不是说这失忆了就不能作诗吗？这还让人活吗？好吗？好诗。不过这首诗的作者不是我，我爷爷。去你爷爷的！说来有些不好意思呀。哎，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，就再嫁祸他一回吧。这首诗的作者就是贱内王陈氏，字学友。这么晚了，夫君怎么还没回来？这个蹴鞠有那么好看吗？该不会是旧病复发，又去找那个狐狸精了吧？你先下去吧。子豪兄可真是好福气啊，娶得如此才女，真是羡煞旁人。子豪兄真的是可怜呐，妻室才情如此卓绝，这平日里子豪兄该如何在他面前昂首挺胸啊？是啊，是啊，此等女子只可远观，不可迎娶。我如遇此女，定然以死相决啊！哦，二位说的没错，子豪兄惧内的这个事情是真的。你不知道，他每天都围着他夫人的裙子打转呢。而且你知道吗？他上我们家用餐都要请下人回府禀报。真的，这听我跟说了啊。你知道吗？只要他夫人派下人来我府上来一趟，你知道他的表情是什么吗？夫人，夫君，我被程初那小子给骗了。怎么要紧吗？他本来说要带我去蹴鞠队的，可是走着走着就到了同福楼。你知道我失忆之后根本就不记得路，我就被他给拐骗了。然后呢？他们干嘛？为什么要欺负夫君啊？他们说要猜谜，我当时喝得神志不清，稀里糊涂的就跟他们去了。可怜的夫君被他们算计了，这帮人真坏，竟然欺负夫君失忆。我还输了。夫君，我哪里会做什么诗词歌赋啊？当时我很绝望，我很气愤，我很孤独。可是上天还是眷顾我的，我冥冥之中看到一个女子飘然而来，神奇地出现在我的脑海之中。是谁啊？就是夫人你呀，我最最亲爱的夫人呐！是你给了我勇气，给了我希望，给了我力量，还给我做了一首诗。我给夫君做了一首诗。我觉得我自己好像是个日本人，我真想抽自己2个嘴巴。我还给夫君做了一首诗。是，你做了。你当时风姿绰约，体态婀娜，你就像那救苦救难的活菩萨，普度苍生的女神。你轻启朱唇，声音美妙动人。宝轮金地压人环，独坐苍冥起玉关。北岭烽烟开未却，南轩气象震上山。
霸凌车马垂杨里，巾帼城池照落轩。暂放尘心游物外，六街钟鼓又催还。你都不知道，当时我念完这首诗之后，他们一个个都什么表情？让他们还敢欺负夫君，我的夫君最有才华了。不，是夫人你有才华。这首诗是夫人神魂相魄授意我做的，所以这首诗的版权应该归夫人所有。我啊，当然是你啊！其实好幸福。我当时就义正言辞地告诉了他们，这首诗的作者就是我的夫人。我。你这还别说，这小侯爷大病一场以后，这花样还真多。我觉得也是，多说几个字能死啊？从小就这样。对。二夫人，告诉侯爷和夫人，那个今天我还没说完呢，他怎么就走了呢？就你废话多。老爷，别动！请解。夫人，夫人，你快来看，你已经名动长安了。这是士林诗会的邀请函，夫人赶紧准备准备。你不是一直惦记这个诗会吗？可是夫君，这不太合适吧？有什么不合适的？这首诗本来就是你有感而发，版权应该归你所有啊。不合情理呀！什么不合情理？我们是夫妻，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，我们都一样。至于你愿不愿意去呢，那就是你的事儿了。但是以后不要再跟我说这些什么合不合情理的事儿，太伤我的心了。夫君莫伤心，那妾身去还不行？快去准备准备。哎，对了，你一定要有自信。来，跟我说一遍，提同符是我做的。提同符是你做的？哎呀，不是，提同符是我做的。提同符是我做的？对，提同符是我做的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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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好，按这个节奏啊。二夫人，程小公爷到访。提同符是我做的。提同符是我做的。城府的小公爷到了，在前厅等着呢。哎，这小子昨天黑了我，今天还找上门来了啊！那他还来找夫君做什么？不会又是去参加那些乱七八糟的诗会吧？什么乱七八糟的事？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应该是找我当教练的事儿。我答应了他爷爷，帮他们训练那个蹴鞠队。哦，那既然是答应的，夫君就随他去吧。小公爷，国公爷安好？安好。钱叔啊，子豪兄昨日可安好啊？安好。嫂夫人没闹腾吧？一切都安好。哎，小赵兄，小豪兄，子豪兄，这么早就来了？怎么着？该不会是又来找我采煤的吧？哎，我哪会采煤呀？是我奉了爷爷的军命，请你这个总教练上任的。啊，这事儿啊，那走吧。那个子豪兄，你那个九华玉露还有多的没？梅郡主想讨要几瓶。梅郡主，你想好了呀？你先前的事一点都不记得吗？梅郡主是我堂姐，很是讨我爷爷喜欢的。
上回子豪兄弟送爷爷几瓶那酒花玉露，他试了试，也很是喜欢。昨儿找我要来着，我也不好说不啊，毕竟爷爷宠他宠那么厉害。啊，那行，那明儿上我那儿再拿几瓶吧。哎，不过我那儿也不多了，而且再做的话，原材料都不够了。见外了不是？缺什么材料你跟我说呀，我认识的可长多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就算有材料，我也没时间做呀。我不是得忙活你们家那个蹴鞠那件事吗？对，那只能这回劳烦子豪兄弟了。下一次你再制作酒花玉露的时候啊，缺材料我给你张罗材料，缺人手我给你打下手，行吗？真的？哎，那行了，走吧，走。怎么这是？回小侯爷，是门轴坏了。门轴坏了？嗯。那你去弄块锡皮子，把那个门槽跟那个门轴都给它包上，然后弄点什么呢？弄点猪油到里边，以后这门轴就不会坏了，肯定特别耐磨。明白了吧？钱管家。哎，夫人。侯爷跟小公爷走了吗？刚刚出门。晚饭前您让人派车去把小侯爷接回来，可别让小公爷把咱小侯爷带坏了。是，夫人放心吧。如今长安城这么盛行5人蹴鞠，那养一支球队要花不少银子吧？子豪兄有所不知啊，虽然这些王孙贵族喜欢这个，但你要让他们自己掏腰包，谁他妈也不乐意。他自己不掏腰包谁掏？等着天上掉啊！如今长安的蹴鞠早就商业化了。哦，商业化，怎么还能拉广告、卖门票？这些王孙贵族也下海经商了。这些王孙贵族虽然不屑于经商，但是他们也不代表不从事商业活动。就像我们萨子路球队啊，从来都不筹资金。哦，那你说说，我也长长见识。我们程家能给国内外的投资商提供各种方便，只要条件优厚，我们能给那些行商的提供庇护。你要知道，行商最怕什么？就怕的是地方的克扣和刁难。有我们程家的号召力，那是很有震慑力的。你说如此讲来，我们萨子路球队能没钱吗？哦，原来如此。瞅准机会，老子也逃上一毛。你我纵横文坛数十载，却不如区区一女流，可悲呀，可叹！你们来看看吧，的确是好事啊。壮士们好，董教练好，壮士们辛苦了。回答不上来了吧？这是邓爷爷的范儿，早就知道你回答不上来。这帮小兔崽子们，谁要是不听话，你就直接踢。这个踢什么踢？你怎么粗野呢？大家都是文明的。同志们，下次记得要喊“为人民服务”。为人民服务。我王修、王子豪已婚，这次来就是给你们担任总教练一职。之前呢也看过你们的比赛，非常的勇猛啊，在赛场上把对手打得落花流水。有些人不止把敌人打得满场跑，还险些把人打成残废，实在是纯爷们儿。但是呢，我希望你们能在打人之余再多进几个球，这就完美。这也就是我来这儿给你们当教练的目的。好了，我们就算认识了。现在呢，大家分为2组，我们打个友谊赛。我来看一看大家都有什么特点。来，踢上！子豪兄，这帮小子素质怎么样？还行吧？德州兄，啊，你马上准备一下球队和球员的资料，拷贝一份给我。拷贝，就是整理一下。哦，行，我尽快。诸位，都观战好了吧？那我就收起来了啊！收起来。
多看一会儿嘛。这才是好事，简直就是震古烁今，空前绝后啊！这王晨雪英是哪家的闺秀？是啊，真是个女子所作吗？你是不是傻？多傻啊！这男人有2个姓的吗？是。哎，那你与这位方家是什么关系啊？这个嘛，说来话长啊。说听听。这此女高才，在下有幸与之两小无猜，青梅竹马，少时的玩伴，如今的好友啊，至今关系还很暧昧。各位文坛前辈方家，小女子王晨雪影，这厢有礼。真是才女啊！啊，是我大唐的诗仙，国中的花魂呐！兄台有如此好友，真是享受了齐天之福啊！哎，人来了，去啊！哎呀，真天人也！能见诗仙一面，不枉活此生，我死而无憾。快走！仙女快走！仙女，我保护着你啊！冲上！这干他妈什么呢？快！你们这提的什么玩意儿啊？这干嘛呢？传！哎，别注意中线！哎呀，不是那边了，你们能不能行了？船往这边传，对，实在不行头脚，顶他呀！哎，我传过来，80米远射，远射也是开一脚，可是哎呀，真是天人一样，诗仙呢！哎呀，师太，大唐的诗仙啊！我又泼了墨水，砸毁书案，回去烧了书房，从此以后封笔了。啊，封笔了都！今天我老程要宴请王子豪，大伙儿都精神点啊，千万不能慢待了他啊！精神点啊！哎呦，子豪啊！哎，坐。程爷请。爷爷，我呢？你呀，子豪啊，离这个比赛还有3个多月了，非常紧张和辛苦啊！我听说你这个教练员不简单呐，你还有很多他娘的新理念啊，什么下地传中啊，包抄到位啊，还有这个80米远射啊！我问你啊，这80米远射是这个武穆遗书里说的吗？对啊，为了当好这个教练，我特意回家又重新翻阅了一下。这些蠢材给你添麻烦了。应该的啊。其实这个80米远射虽然是玄妙的一招，可是现在这个条件实施起来有点难度啊。是不是这些蠢货没有天赋啊？有没有？程爷爷教导的人都是出类拔萃啊！问题不是出在人上，而是出在这个球上啊！这球，这可是当今最好的球啊！啊，对呀，球是好球没得说无论是从款式还是做工，关键是出在这个制作材料上。这几天呢，我也留意了一下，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球啊，都是用这个毛纤制成的，里面是死芯儿的。这个球呢，虽然球员们可以足不离球，球不离足，可是，这个球踢不高，踢不远，无法施展啊。这个蹴鞠不就是这样吗？这个蹴鞠是这样，可是这个足球就不一样了。那子豪啊，你这足球又为何物啊？这个问得好啊！这个足球呢，就是蹴鞠的升级版。足球外面是皮，里面是囊，囊里边充的是气，这样呢，它踢起来又有弹性又结实，踢到人身上又不疼。哎，这好啊！哪天拿过来让爷爷看看。如果好的话呀，咱们就踢他。
爷爷莫急，爷爷莫急。这个足球我是一定要做的，可是就目前的条件来说，我还得再回家研究研究。哎，子豪，你还研究个啥子？你只要说话啊，有需要什么你就说。长安城有的是能工巧匠，只要我爷爷一句话，全白来给你打下手。哎，好了好了，闲话少说了，咱们先吃着喝着啊！来，好啊，我先敬你一杯啊！我敬爷爷，我敬爷爷了啊！二娘子，快，跟我去拴马车接人去。来，大伙儿吃着喝着啊！来，咱干一杯，咱爷俩有缘呐！哎呀，回国公，回小侯爷，侯爷府的马车来了，说是要接您回去。啊，爷爷，我这次真的得先回去了，我也不能让我夫人一直在家等着我呀。子豪兄，惧内呀，惧内呀！得了，爷爷呀，成全你啊，去吧。哎，谢谢爷爷，告辞。这小子呀，怎么看都不像大唐的人。宝轮金地压人寰，独坐苍冥起玉关。夫人，士林诗会有何心得呀？夫君，我现在还晕晕乎乎的，你跟我说那个题同符，真的是妾身写的吗？真的是你做的呀？版权这种事儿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哎，我忽然想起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自从我失忆之后，一直都没有见过老丈人，我都快忘了他长什么样了。家父身份微贱，不劳烦夫君挂念。你怎么能这么说你爹呢？我今天呢，听德昭兄说，长安城的王孙贵族和商贾们相互勾结，又听钱叔说我老丈人有点困难，所以我就想了一招，能让我老丈人东山再起。什么妙招？合作经商。合作？你堂堂一小侯爷，怎么能做小买卖呢？哎呀，不是，你听我说，咱们不是有那个九花玉露的配方吗？这配方是我的，是夫君给我的，我谁都不给。你老子你也不给啊？什么是老子啊？反正我谁都不给。你老子就是你爹，我老丈人。那也不给。不是，你听我说，这个九花玉露的配方，少下几味药，一样可以达到驱蚊的效果。如果咱们能把这个药放在我老丈人那个药房里出售，那肯定是财源滚滚的好生意啊！招秘方下药的时候，不用外人，都用咱们自己人。自己人？谁呀？那如果能发财的话，咱们就能把云家庄的地全部买过了。云家庄？你不是说云家庄惦记我们家田产吗？你怎么还惦记起人家田产呢？那要看咱们能不能发财呀！哎呀！哎呀，夫君，你小声点儿，你轻点儿。哎呀！哎，嘘。二女在听墙根儿。哎呀，我早知道了。二女，你别磨蹭了，赶紧进来了。我知道你在外面。哎呀，知道他头对你还乱叫。这丫头肯定在门口掐时间呢，装作赶过来的样子。老爷夫人，二女啊，刚才你可都听见了？真的没听见？外面闻的是不是很多呀？不多，你看你脖子上咬的那个大包。听见就听见了，我又没说什么。叫你进来有2件事，第一，以后在门口偷听的时候，别吃瓜子儿，
吃桂花糕，你嗑瓜子吵得人晚上睡不着觉。第二，你的按摩手法比夫人的好太多了。一会儿你来过来给我按啊，用我教给你的泰式按摩法，记得吗？哎呀哎呀呀呀！让你嫌弃我，哎呀，哥就别掐了，我跟你说，二女的按摩手法真不是盖的，不信你也试试。二女啊，今天你先给夫人按啊。夫人，请。程小公爷早。嗯。还别说啊，子豪这主意真好，门轴这么一弄啊，开关门连个吱吱呀的声音都没有。想和你比武。摸我屁股。想和你比武。谁？是小蝶吗？我二娘子。别动了，你可真敢想！我们程家的绝学可是家传的，是你想比就比的吗？想和你比武。神经病！想和你比武。唐朝的女人也不差嘛，要温柔就温柔似水，要癫狂就把你掐得浑身发紫。二女的按摩技术更是好的没话说，当今的梁子足浴根本就比不了。王子豪啊，王子豪，你上辈子一定是积过大德的好小伙子。老爷、夫人，吃饭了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天伦之乐呀。前庭有事了，夫君还赖着不起啊？这要是往日，早就舞刀晨练了。哎呀，还不是你弄得人家骨头酥软、皮青肉疼的。没想到大唐的女人也这么猛，而且还是才女。软绵娇无力，换郎恣意爱，其实错了吗？软绵是够软绵的，但是我真没想到，软绵也伤人呢。何况你也不只是软绵，猛起来比潘金莲还猛呢。潘金莲是谁呀？男的。老爷，程府的小公爷在前厅等候。哎呀，这个程初，催这么紧，看来是想把我变成职业教练了。夫君，今日有个女诗人聚会。去得，夫人不去这种诗人聚会，还不变成干人聚会了？以后这种诗会，夫人敬我去啊！我走了。真是没见过，真没见过。哎，兄弟，你说我都活了大半辈子，没见过。哎呦，老哥，您打小就跟着老侯爷，现如今又跟着小侯爷，什么世面没见过呀？屙屎不去茅房了，改去那竹林子了。擦屁股也不用柴和棍子了，居然用了上好的生宣。啊？谁的屁股这么金贵啊？还能有谁呀？小侯爷呗。这还不算稀罕的呢。还有啥？待会儿给你说。还卖上关子了。哎，二女，给我拿几瓶九花玉露来。老爷。哎，老爷今天也要出门吗？说不好。你今天要是在家闲着蛋疼的话，就去把我那个药都磨成粉，听懂了吧？好了，我走了。嘿，子豪兄不是夜里偷欢，这会儿起不来了吧？想和你比武。我爷爷啊，当年一斧定瓦岗，威震八方，他能不把陈家的绝学
瞧我个3招2式的，想跟我比武？小队，拳脚无眼，上让你咋办？我手下留情。还上脸了是吧？你还？哎，德昭兄，啊，子豪兄，走，快点走。二娘子，有事儿？啊，对了，还有，我一直想跟你说的就是，你能不能把你那个胡子刮了，别弄得跟藏獒似的。说谁呢？没说你。你先出去吧。啊。神经兮兮的都。啊，对了，兄。球队球员那个资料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子豪兄所托，岂敢怠慢？来，好，交换，给郡主的。子豪兄，这么抠门啊？就剩最后2瓶都给你了，你跟郡主说，新做出来的多送他几瓶。哦，子豪兄什么时候新做？小弟帮工爆料。那肯定是少不了劳烦德昭兄了。二娘子，夫人，小公爷找少侯爷什么事儿啊？不知道。那你好生照应着。放心吧，夫人。子豪兄，你看咱们今日也没有训练啊，长安也没什么比赛，咱们找个好地方耍耍去。好地方，净带我去一些不着四六的地方，我还能信你？兰陵公主昨晚找我了。啥？你小子有一套啊！哎，公主今日在西苑设宴，就咱们3位，你就当给小弟一个面子。 3位还有谁啊？还有世仁兄啊！哦，这回可是天赐的荣幸，子豪兄一定不能拒绝啊！好，我不推辞。咱们吃完饭就去吧。哎，不用，我知道路边有个凉粉摊，很好吃哦。好，我跟夫人打个招呼，这次可不能再编瞎话了。对。夫人，夫人呢？老爷真是好记性，夫人不是去参加聚会了吗？这么快？老爷，哎呀，好了，你别闹了，我还有事儿呢。多谢公主相邀，西苑景色宜人，公主府格调清新，却不失古朴昂扬之韵味啊！一望便知啊，这主人的品味可真是。崔公子非但相貌堂堂，还有一副好口舌，不愧为国公之子。本宫请了你们3位，为何那德昭和子豪姗姗来迟啊？公主相邀，世人不敢怠慢，无非是快马加鞭，盼早一刻见到公主而已。至于德昭和子豪嘛，哎，该着急时不着急，不着急时他们总是乱着急啊。那日胡游，才真切的一睹公主真貌，公主的风采可真是让世人的魂儿都出窍了呀。小侯爷、小公爷到。哎，公主殿下好，世仁兄，世仁兄，德昭兄、子豪兄，2位可迟到了。哎，不好意思。德昭、子豪一路辛苦了吧？快坐吧。我与子豪兄流连沿路没行，耽误了些许时间，还望公主勿怪。本来出来的挺早的，后来德昭兄呢，他说饿，然后我们俩就吃了碗凉粉，我吃了1碗，结果德昭兄说他不够吃，又吃了4碗，最后弄得德昭兄他拉稀。没有的事儿，你这不是诚心在公主面前出我的丑？今日请3位过来，也没别的什么意思，也就是想跟诸位拉拉家常，扯扯闲话。那日在同福楼和几位很是投缘，很期待能够再相聚，也就有了今日之邀。3位不会怪本宫冒昧吧？胡先生，这儿没外人，快说说还有啥新鲜事儿？
我起夜的时候，你猜怎么着？我哪知道怎么着？快说吧。隔着那后院的门啊，我就听着了，小侯爷那屋里有动静。啥动静？哎呦，亏你还是过来人，这3更半夜的，还能有啥动静？哎呀，我说兄弟呀，就凭这行房这动静，咱这家事不兴旺才怪啊！哎，你也别说，侯爷府的风气是不一样了。和谐了，就是浪费了宣旨。哎，我说，你说老侯爷那阵儿吧，他是视宣如命，可小侯爷呢，他拿宣旨擦腚。哎呦，不就是宣旨吗？没有了拿钱买不就是了吗？还有啊，夫人也变了，啊，那脸色也好了，有了笑模样了。这还不说，还去参加那个什么士林诗会。小侯爷呢，又去当了城府的这个萨子路球队的总教练。对呀，哎呦，真是风气变了，变了。侯爷府真是变了，兄弟呀，真是变了。哎呦，二妮，老爷，呀，看见夫人了没？还跟我装是吧？就瞅你。走。哎，这是你弄的？啊！友谊赛也差不多了。兰陵哪天要是心血来潮，这就得开赛了。可是这皮质足球怎么办呢？说的容易呀，在这个时代怎么实现啊？这个皮倒是好弄，随便弄个什么牛皮、羊皮、猪皮的就搞定了。哎，不行，唐朝不让杀牛，羊皮又太膻，还是猪皮靠谱。可是这个气囊，哎呀，这个气囊可怎么？老爷，奴婢服侍您喝茶。哎，哎，这怎么回事？不是，喝什么茶呀？你快下去，快下去，别闹！哎，你干嘛呀？老爷，您想妾身啊？二娘子，夫人，老爷回来了吗？回来了。你再不下去，我对你不客气了啊！老爷，你千万别客气。老爷，妾身心里乱糟糟的，你使点劲儿帮我。不是，你再这样，夫人回来看你该不高兴了。夫君，你别抽了，弄得人家胸口闷闷的。那你快下去，你帮我揉揉。哎，你别闹了，我还要看你配的药呢。我就想这样。哎呦，一会儿夫人回来看你该生气了。妾身不怕，那你就打我，替她出气。你是不是吃蒜了？你赶紧漱口去，快！昨天吃的，还有味儿吗？我跟你说，你再不下去你就危险了啊！我是绝对不会对你负责任的。反正也是同夫君拜过天地的，妾身不怕。哎呀，你小丫头片子，你还成滚刀肉了！你这个小身板根本经不起老爷我折腾。经不经得起折腾，也要试过才知道啊。夫君，是你不敢折腾吧？你还敢质疑老爷我的能力是吧？我跟你说，你再不下去，一会儿夫人回来真的要发火了。你弄得我一身都是你的味儿，回去我还得洗澡。在老爷怀里舒服。你是舒服了，弄得我上不上下不下的，很不舒服。
想舒服吗？等你这丫头再大几岁，就让你舒服个够。钱管家，夫人，这个球队要多少开销？啊？您说什么？我想，既然小侯爷喜欢蹴鞠，不如给他建个球队，何苦上别人家过瘾呢？哎呀，现在还不成，靠咱侯府的财力还支应不起这个。哦，夫人，您要是心疼小侯爷，咱以后手头宽裕了，咱建一个。你说你这小姑娘怎么一点都不矜持呢？你不能太主动，你太主动，将来这样这是要吃亏的呀！你不能，哎呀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哎呀，不是，你给我下去！你再这样，我真的要把持不住了！你，哎呀，你下去！好，很好。要是这药磨得再细一点就更好。哎，夫人回来了。夫人，今天玩的可好啊！哟，这姑娘今儿是怎么了？小脸红扑扑的。这丫头刚才活可没少干，累得呼呼冒汗。那夫君跟小公爷玩的可好啊？哦，儿女，先回去吧，今天也累得够呛，先回去休息吧。我跟夫人好好聊聊。喝点水吧。夫君对那丫头还挺上心的，要不明天我找个人给她看脸？喝点吧。这九花玉露是有身份的人用的，如果拿出去卖，得换个名字。那夫人就给他起个名字呗。泔水。淘气。正经的。我看这配方里很多都是花，要么就叫花露水儿。哎呀，怎么又打切身啊？我高兴啊，就叫这个。夫人果然品味非凡，不愧为长安第一极品呐！少来，妾身这黑锅背的也忒大了，都是夫君害的。听见了吗？那丫头牙口真好啊，吃糖都不带搓的，直接扔嘴里嘎嘣嘎嘣嚼了。照这个吃法，这糖也不够啊。赶明儿我再给她买几包。这丫头越发不像话，赶明儿我得好好教训教训她。哎呀，蛮好的啦。二女小孩子家的，成天待在后宅，都憋坏了。你再教训她，哪天真逼成傻丫头了。妾身就是说说，还没真教训她呢，夫君就心疼了。哎呀，你还要杀夫不成啊？明天我还得忙一天呢。哎呀，好了，不说二女了，过2天回娘家，妾身得好好准备准备。准备什么呀？一切轻车简从啊。那怎么行？好歹我也是侯爷夫人。再说了，我得让娘家人见识见识我侯爷夫人的场面，不是？那你自己看着吧。正好我也想我老丈人了。哎呀，这几天夜里吃的太频，底盘有点不稳啊，看来得整几颗饭田人参补补了。怎么了，夫君？没事没事，马失前蹄呀。啊，没事就好，起来。哎呀，这么不小心。这估计是程初程德昭，前几天约好了，让他来干体力活的。我去吧。小心啊！老哥，夫人吩咐要准备仪仗。仪仗啊？可好些年都没动过仪仗了。夫人要准备仪仗干什么呀？夫人要回家省亲。可以倒是。嫁过来3年多了，
一趟没回去过。是啊，都是因为先前被小侯爷冷落。如今呢，咱小侯爷的性子转了，夫人的脸上也有了荣光，那就好好张罗张罗。好好张罗张罗。又输了，这不是耍赖吗你？快来讲故事。好吧。从前啊，有一块美丽的大陆，大概像我们大唐这么大的一块大陆吧。这个大陆上呢，有许多的国家，其中有一个国家被一个残暴的君王统治着。可是这个残暴的君王呢，他有一个非常美丽、非常漂亮、非常善良的一个女儿。但是因为政治的需要，他决定把这个善良的女儿嫁给另外一个国家的国君。可是呢，这个公主早已经跟一位非常英俊潇洒的农夫相恋了。于是，故事就这样开始了。夫君，妾身敬你一杯。谁怜芳醉酒，春露到秋风。诗好，酒好，夫君更好。那最后呢？最后，这位英俊潇洒的农夫终于成功地救出了公主。于是，他们俩来到了一个美丽的小岛上，从此过着幸福美满的生活。这真是妾身听过最动人的故事。别哭。但是那个公主啊，她真是个贱人啊！既然是父母定下的婚约，岂能儿戏？何况对方是一国之君，身份也辱没不了他，跟一介白丁勾三搭四，也亏他想得出来。这种人啊，就应该扒了衣服进猪笼。既然不知廉耻，还穿什么衣服？进猪笼都便宜了他。夫君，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对呀，夫人说的极是，这个人就是个贱人，他就应该进猪笼。夫君猜我手里有几颗？猜对了，妾身就给你讲一个进猪笼的故事。2颗。回娘家省亲，侯爷夫人，锣鼓仪仗，金银细软，耳环项链就还用得了。夫君的官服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对啊，这4个大瓶子你要不停地摇晃它们，晃动的时间越长，速度越快，制出来的酒花玉露效果就越好。小弟我就在那边研究一下球员资料，你在这儿慢慢摇。没问题，包在小弟身上。哎呀，德州兄啊，其他球员的资料你打探的怎么样了？啊，正在加紧打探。好你个程德照，你也有今天！夫君穿上这身官服，是何等的威风！想我王臣学艺，出身商贾之家，是商人之女，嫁过来3年，备受侯爷冷落，还以为这辈子情同孤卷，就要这样苦到头呢。可是没想到，侯爷竟然得了一场大病，转了性子，竟然一下子变成如意郎君了。这玩意儿，还真是小看了他啊！
子豪兄，你怎么不找下人来做了？二娘子不闲着吗？那不行啊，这种活我必须要找我自己信任的人，一般人怎么行啊？平时这种活我都是跟二女在家亲力亲为的干。哼，不叫你亲自尝尝苦头，你岂能知道制作九花玉露的艰辛？看你们老程家以后还省不省着点用？做这玩意儿真他娘的不简单，以后得好好使用了。你说平时见我爷爷啊，又喝又擦的，别说是蚊虫了，隔2条院子我都能闻见他的行踪。你爷怎么还在喝呀？我不是跟他说了不能喝吗？这会中毒的，万一。哦，我回头一定劝劝我爷爷，让他谨慎使用。我还没这下知道辛苦了吧？别站着说话不腰疼，哥让你知道什么叫不当家不知柴米贵。子豪兄，我替我爷爷问一嘴啊，你这个什么九花玉露喝多了应该问题不大吧？按配方来说，肯定都是无毒无害的上好材料啊，可是最好还是少喝为妙啊。你要是真劝不住他呢，就跟他说，回头我再给他送上几坛上好的城阳老白干，这个还是别喝。子豪兄费心了，我那个爷爷，当今圣上的话他都不听，你何况咱们这些晚辈。老爷，小公爷，我说，把我这半颗给陈小公爷送去。啊，开玩笑呢。当年老侯爷出门的阵仗啊，那可是威风八面。可咱也不能委屈了小侯爷呀。那是自然的，只是如今这侯爷府啊，压箱底的银子没那时候富裕了，前后走动的仆役和丫鬟婆子也没那时候多了。唉，世事流转，光阴荏苒哦。钱管家，李先生，哎，夫人，二位在府上待的时间长，前老侯爷出门的时候都需要准备些什么？二位可知道？知道。明天我跟侯爷回娘家省亲，该预备和张罗的，还请二位费心。只是我知道今日不比往昔，可是也不能跌了府上的门子，不是？啊，那是。我他娘的今天真的是上当不浅，白白被你抓来做一天劳工啊！哎呀，话可不能这么说呀。我今天研究这个，也研究的非常认真啊。我这脑力劳动也不比你轻松啊。这样吧，等这些九花玉露做出来之后，我多给你爷爷几瓶，一起里做平衡。我也要，而且我现在饿了。好啊，今天真是辛苦德昭兄了啊！没有德昭兄的话，我们俩也干不了这么快。那你是回家吃饭，还是留下来喝2盅？抱起来。哎呀，改天再来喝啊！德昭兄啊，哎，不行，我让他们送你回去吧，好吧？啊，我这可不是喝的，我是被那5个瓶子给累的。德昭兄辛苦了啊！走了。等九花玉露出来，我一定多给你拿几瓶。夫人，你这样会吓跑陈家庄的小孩的。我堂堂侯爷夫人，就得是这个样子。贱！我的剑呢？带。好，给我背好了。二女，家里有多少玉佩，都给夫君带上。什么金珠、珍珠、夜明珠、玉簪、玉镯、玉枕头，全带上。是，这些都准备好了。聪明。还有，
把老太爷的玉佩也带上，金鱼带着的丝笛打成菱角落。是夫人，这个也准备好了。太聪明了。既然这样，那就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！把后庄的锣鼓队给我喊上，一路敲过去，谁不卖力，老爷我今天就打断他的狗腿。老虎不发威，那也是老虎。老子今天拼了！人配衣服，马配鞍，狗配铃铛，跑得欢。我王子豪今天就给他来个翻身农奴把歌唱。走。该背的都背了吗？回侯爷，都准备好了。按照您和夫人的吩咐，依仗威武，旗帆猎猎，8个护卫，6个丫鬟，仨厨子，还有侯府车夫中排名前4的4个车夫，早已在门外候着。您别说，平时在家里不嫌弃，这一出门，个个透着精神傲气。好，有你。哎呀，还真厉害！啊，夫人，你把这套官服给我脱了，我穿这套官服，老丈人都不敢受我的礼，你知道吗？你快脱了，我跟老丈人接着喝去。还喝什么呀？刚都吐成那样了，再喝下去不要命了。命不要了，我也得给老丈母娘舞剑啊！啊！这姐夫怎么傻傻的？哎，别让你姐听着了。你俩小点声啊，我都听见了。你，夫君，金山人家礼数不周，莫怪罪啊。哎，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你我都是一家人，就别说这些外道的话了。二女，你去跟我爹说一声，说夫君一路劳累，又喝了酒，醉了也累了。我服侍夫君先歇下，让大家好吃好喝。老四啊，你去给姐夫煎壶热茶，让他醒醒酒。记得夫君以前不是这酒量啊，难道失忆之后，连酒量都丢了？白的我喝不惯啊，只要是给我撩一箱啤的，保准把他们都陪好。又说胡话了，早点歇息吧啊！你不能歇。我还没跟老丈人说花露水的事呢。哎呀，夫君乖，这事明天再说吧。不乖，这酒桌上的事啊，你不懂。酒是凉的，但是喝到胃里边是暖的。酒桌上好成事儿。来，茶。哎，老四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有事要跟你说。先把茶喝了。你坐。你看看这个，这个是我秘制的。真香。哎，干嘛呀？这是外敷的，不能内服。这怎么跟那个老头一样？吃起来味道也不错。这什么？这个叫花露水，可以。哎，还是我来说吧。这个呀是用19种药材制成的，抹上之后呢，可以提神醒脑、驱除蚊虫，还能掩盖身上的异味。一旦投放市场啊，肯定大受追捧，有很高的经济效益呢。而且制作成本还不高。哎，不能往眼睛里涂啊，当心刺眼。还真凉丝丝的，明天给咱爹也试试。我觉得这生意咱有的做，是吗？说得好，那就肥水不流外人田啊！这个咱们现在就商议一下，按照你们的商业规矩该怎么办？
来，我们坐一块儿。这事儿明天再说，这大晚上的商量什么事儿啊？不，姐夫，我愿意听。要是好，明儿一早我亲自跟爹说。小姨子识货，懂行。花露水一旦投入市场，有没有商机？这东西是好东西，就是不知道这市场上有没有同类的产品。这个你放心，别说是大唐了，就是在周围56国，除了我那瓶九花玉露，绝对没有跟它相似的产品。那风靡长安的九花玉露，出自我姐夫之手。那当然了，这花露水啊，只不过是九花玉露的换代产品而已。九花玉露啊，相对成本高，制作复杂，不适合批量生产，所以你姐夫就精心改良了配方，制出了花露水。那这精简之后，效果跟从前比呢？从整体来看，花露水不如九花玉露好，但是从工艺流程、性价比上来说，花露水太好了。何为性价比？性价比就是东西好，相对卖的又便宜。高啊！咱做生意就得追求这个什么价比？好啊，知己呀，知己。这酒逢知己千杯少。来，喝了。哎呦，快！夫君，头还疼吧？头倒不怎么疼了。我这酒量怎么越来越差呀？昨天晚上是不是喝断片了？后面的事儿我完全都不记得了。夫君非说什么喝了酒好谈事儿，硬是拉着我家老四聊了一番花露水的销售理念。我撒着酒坊，拉着小姨子跟人家谈花露水的事儿了。别说，聊得还挺投机。老四啊，当下就动了心，说是今儿个一早就去找我爹商量的。我这一点形象都没有了，你怎么不拦着我呢？夫君信誓旦旦的，妾身哪拦得住啊？哎，不行，快，把这个给我穿上！我必须要赶在老四之前把这花露水的事谈了。成了！什么成？爹答应了。我把昨晚姐夫的话跟爹一学，爹当时就答应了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姐夫，你可真有一套。我把你那个什么价比跟爹一说，爹都听傻了。你这手上什么味儿啊你？呀，姐夫见笑了，这是猪尿泡的味儿。猪尿泡？昨晚赶着开席，没顾收拾下水，今儿一早才跟厨子一起把它都拉去喂狗了。哎，真恶心，还玩这个？猪尿泡？哎，我怎么早没想到呢？你想到什么啊？猪尿泡正是制作足球的神器呀，韧性好，形状合适，把它吹鼓了之后包上皮子，一个足球就这么诞生了呀！王子豪啊，王子豪，你简直让自己都太自豪了。没事吧，夫君？没事啊，老四，你快去跑一趟，务必赶在狗开饭之前把尿泡给我保住。啊！夫人3年未回，亲情不舍，就留下小住几日吧。为夫今日必须得回去，不然程初那小子得急死。国足事业兴衰在此一举。还是那句话，从娃娃抓起根本不够，要抓就得从我大唐抓起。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。出局，讲的就是你们手臂的力量。
手臂上没有力量，别人抱住你，怎么甩得开？看看我，你这是他娘的传说当中的足球。对呀，文文。好柔软，好有弹性啊！来，你们也摸2下啊，我踢2下。兄弟们，停一下！好了，都停！听总教练训话。今天就不训话了。今天呢，咱们做个训练，把所有能上场的球员分为2组，打个对抗赛。仲裁呢，就由德昭兄来担任，怎么样？愿听子豪兄调遣。好，正好10个人分为2组，5个人一组。德昭兄啊，待会儿判罚一定要严格，切记不要让球员之间有激烈的肢体接触，以保护球员为前提，好不好？切记。子豪兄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好，来，开始了啊！来，散开！开始！夫人，二女，你说老爷没人照顾，会怎么样啊？我看他一定生活不能自理，真让人担心。夫人，那你说他万一记不得长安的路，走丢了怎么办呢？上去！下面，鞋都掉了。你过来传球了，解鞋。我你娘的，他打你不上啊？还是你够意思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没事，打就好了。行。你们这到底是蹴鞠还是打架？这不都成了足球流氓了吗？停！都给老子停了！站好！娘的，站好！你那是我的动作吗？那也怎么可能打得过？怎么弄成这样？这还能训练吗？大伙都散了吧，回家养伤去。咱们改日再说。子豪兄，留步！怎么说今天也是个大喜的日子？喜从何来啊？足球啊！你看你发明了这蹴鞠神器，又舍了老丈人和夫人不远千里送来此处，简直是为我大唐立下了不世奇功啊！更何况，你说我就这么让你回去了，我爷爷那儿，你也知道啊，我早知如此，我何必这么急的赶来啊？子豪兄，你也就别泄气啊！改天我一定让这帮畜生给你赔罪道歉。今天嘛，这个也就这样了，训练不成了。但是你一定要让小弟请你好好喝上一顿。一是我替这帮孙子给你赔罪了，二呢，咱们是为这个足球啊问世庆功，你看好不好？啊？也罢，反正回去也是独守空房。就是嘛，走，喝酒啊！